下午来了就欢迎收看今天台股新攻略，带你掌握全世界。我是慧婷，我是邱鼎泰。好，来看电视赛，这个星期六呢，大家还是正常的这个上班上课哦。在这个台北股市呢，同样是正常交易之下呢，这个量能算是缩的蛮多的，只来到了385亿的量，收在了8142点，跌了25点呢。大家会害怕说，今天看到这个量缩成这样子啊，是有点惊啊。但是其实今天因为是独家全球开市嘛，是不是不代表任何意义？基本上是不代表多大的意义的，不过这个量也收得太扯了。Okay. 哦，这个我想啊，那这个国际股市也来到这个下周的联准会的利率会议啊、哦，那么我们也看到这个国内的下个礼拜长假，有3礼拜是就开始休假了哦，只有3天的交易日哦，那么我们也面临到这国内的一些环境的因素，所以大概这时候这信心比较不足啊。哦，你说信心不足的话呢，大概就直接反映到这个成交量这个方面哦。可是哦，这样的一个低量，我们用基本上说以技术面的角度来看的话，那么低量会有低价哦，这是一般技术面的一个说法哦。不过低量到了自习量的时候，这个很明显就是自习量了嘛哦。那有最重要的时间点，有时候是在这个低量的时候产生出来的哦。我们在股票市场常说有一句话说，量大做多了哦，套牢居多；量小做空的话呢，口袋空空哦，就是说没有什么成交量，你还在做空，因为再跌的幅度也很少了。那么这里是要磨大家的耐心。不过股票市场上是这样，我说过，就好像我们经常跟大家讲指数这一块啊，我们经营投资朋友或者说金融商品这一块，因为你是要做长久的。哦，你长长久久在这个市场上的，你一定会碰到那个 SARS 利空啊，911大地震啊，911恐怖事件啊，921大地震等等这些啊，金融风暴你都会遇到过。你要把你的方法做出来，把它养成习惯做出来哦，不是一天两天来论断的。那么有时候哈、哦，这个低量的时候就是布局的好点，只不过这里是盘底还是盘头，你要判断的很清楚哦。那我认为这里是盘底了哦，还是机会很大的。那么一样每天都固定要讲一些固定的东西哦，谈谈指数吧，指数的观念哦。谈谈这个多头惯性啊，多头惯性今天是不是多头惯性呢？我们先把这个电脑稍微调一下了啊，调一下好了哈，调一下这个架构在哪里？好，我们来看一下今天大概今天呢这个啊，我刚才这个没有进来，没有进来哈，那么没有关系，我们因为这个刚才拿的过程当中断线了，不然我们看技术指标就好了，我们看技术指标就好了哈。技术指标是维持昨天，因为事实上今天大概你说这个地方哦，指标这个地方指数上是没有什么行情。事实上今天盘中都是停在那边没有动的嘛，哦，今天是没有什么成交量的哦。那么这里到这里啊哈，空间也不大哦。你这里做多这些再出场做空的话，空间也不大啊。那么事实上啊，今天像这个架构的话呢，你告诉我说你想按这，有些投资人会认为说啊，现在没有什么成交量，我要不要去做什么选择权呐、啊指数期货啊？是，你就看那个指数就在那10点20点这样上下绕，你也赚不到赚不到这个。你不妨把心静下来哦。做未来的行情规划，未来的行情规划哦。那么什么叫未来的行情规划呢？我还是要跟大家讲哈。那么我们这礼拜是有两场，就是明天哦，明天我有两场哦。那么你在重要时间，我们常常讲说哈，你钱一定是花在刀口上，不过这是 free 的啦哈。那么我要跟大家提到说哦，这样的一个演讲会告诉你哦，未来的格局跟取向在哪里哦？因为我记这个，因为我看到几个重要的东西啊，未来我们要怎么规划？那行情什么时候才有机会再转折上来？那么什么股票你要赶快来做布局？都没有成交量啦啊！这个大家低迷的时候，你不要这个失去信心哦，你反而在这个地方你开始勇敢的布局。事实上，这时候布局不会吃亏嘛。因为没有什么成交量啊，杀也杀不下去啊，虽然还没有时间涨哦，可是你的布局的这个观念，整个眼光要放大哦。好，那我们就来看看我们这个指标上的做法，跟这个之前跟大家讲哦，明天早上在桃园哦，明天早上在桃园啊，我会带我心目中认为的好股票去给大家哦，那么也不会很多，我通常你也从来没有看我在电视上送过什么资料。
已经十几年了哦，这一二十年了都没有送资料过，没有送资料过哦，不是说你赶快来拿一份资料什么，没有没有哦，不在电视上送的了哦。那么因为这是我的原则，因为这个给你如果每天送十档的话，一个就一个月就两百多档，两三百档啊，那个乱枪打鸟，这不是我要做的。我通常你在这个演说演讲会当中的话，我都会跟你给你的股票都是大概一到两档而已哦。那么明天早上的桃园，下午的高雄哦，反正今天都上班了嘛，是不是啊？明天也不用休息，下个礼拜你有四天的一个休假嘛，我们好好来规划一下。我们常常讲说哈、哦，这个你听我跟你解释说解什么说啊？怎么股票市场上你要怎么做哦？什么叫做哦、这个长线多头是怎么判断啊？判断的架构什么样的股票你要学会来回操作，什么股票是空头格局，它的机会在哪里？顺便你来啊。来看看我们这套操盘工具哦。那么当然这个礼拜我要讲一个蛮重要的一个重点，我们先来跟大家看看国际股市现在是什么样的情况哦。因为我这礼拜因为待会我们要看一档蛮重要的股票。好，那么国际股市现在啊，大概也是震荡，还是在震荡哦。那么注意到这个欧元开始升了，小升了啊，可是英镑又来了啊。我一直跟讲这样投资理财是有金融商品的，你看看，我记得我跟大家讲英镑不错的时候，可以是属于多头的，是在 1.50 哦，现在 1.58 哦，这个对这个汇率来讲，这样是很大的波动哦。好，那么黄金，你看哦，这个高盛说哦，直接看空黄金啊、哦，这个市场上大家应该都知道，升绩指数来到历史高点，油价市场我认为倒觉得油价遇小不易了哦。那么国际股市市场也是突然间进入整理的，因为下个礼拜开始就有这个 FED 的联准会的利率会议。这个利率会议的话呢，其实现在市场上大概应该是蛮确定是要 QE 是要退场的。那么退场就有幅度的问题哦，是要退一次要退多少哦？那100亿、200亿，这个影响市场的哦。它幅度多少会影响啊？我们这一次在会场跟大家讲啊，如果一口气就退了什么300亿、400亿，那影响就大了。但是市场上预期大概合理的，现在慢慢的退，要缓步的退嘛。那一次是要先退多少？退多少？这个跟金融市场上有关系的，跟比例有关系哦。啊，这个我们到时候在这个会场上来跟大家讲哦。好，那么国际股市这样，但是最近最市场上最热的还是在中国股市了。我们看看，那么苹果自从 iPhone 5S 之后呢，股价就没有高点了。已经看到460几了，哦，从500多块到460几了，所以影响到美国股市也没多大行情了，都没有多大，都很闷了，哦，台北股市闷，一来国际股市现在也开始在做整理了，哦，好，那么事实上你看不到我点的呢，都是平盘附近啊，小涨啊，或者是小跌的，哈，那么都是这样零点几啦，啊，大概0.8啦，都是这样的啊，所以你很清楚看到，所以昨天美国股市是没有表现，也没有什么创新高的。不过哈，哦，我们来看一档股票啊，哦，待会我们看这档股票，最近这个股票有一点在动，我们先照到这里来好了。这股票有点在动啊，哦，这股票有点在动哦。那这股票有点在动，已经慢慢在动了，慢慢要走出底部的样子。所以啊，哦，待会我们要跟大家来讲陈红哦。我们回过来看看这个国际股市当中的这个美国股市，那个大陆股市最近这个大陆光伏补贴哦，这个所以这个新能源政策哦，新能源政策的话呢，比亚迪哦，比亚迪的这个概念股的话就要稍微留意一下了哦。这几天都跟大家提到这个股票哦，比亚迪哦。然后我们中国大陆股市因为反映9月15号的哦，就是明天的这个云端计算大会哦，创业板，你看这个昨天的创业板涨了2.69%，创业板涨了2.69%哦。那么因为9月15的云计算大会，所以云端就开始大涨了，所以昨天创业板就是因为这一块大涨。那么手机游戏的这个哦，跟电子商务这块整个都涨，像这些中国软件涨8%啦，哦，网速啦，哦，全部都是大涨哦。七喜控这也是这个云端的概念的哦，云端的概念的哦。然后这个安妮股份啊，哦，等等这些彩票游戏什么的都大涨了，都大涨了哦，这一块都大涨。创业板之前涨的，这一次又再度再涨一次了哦。那个这个就是表示说哦，这个我刚才说过嘛，9月15号就明天的云计算大会。哦，云端计算哦，在上海举行的，那这个题材哦，可能下个礼拜就有机会了哦。那么我们来为什么讲这个东西？我们先来看一档股票，哦，我们上半场来讲这一档股票就好了哦。那我去会场也会跟大家交代，今天这股票是连续两天的跌停板哦，连续的两天的跌停板哦。
连续两天啊的跌停板，叫做橙红哦。我们来看橙红的这个波段的一个架构好了哦。那看到波段的架构，橙红哦，橙红，我记得我们拿一个东西给大家看哦。橙红在之前的大概五月，这是五月三十号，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五月三十号，橙红五月三十号的时候，哦，橙红这个点，那我们的操盘工具要这个 TPK 橙红嘛哈。五月三十号的这个点，我们的操盘工具告诉你要做什么，反手做空。哦，我当时都讲得很清楚哦。然后跌下来啊，哦，这个那投资人要问说，这里可不可以买？哦，这是很有趣的。那照理说是不可以买，为什么不可以买？因为我刚才跟大家提到说，我们这个操盘工具开场前面的部分告诉你国际股市这一块是在的情况是怎么样。那么国际股市这一块的话，我找一下给你看哦，看一下这个观念。当时候我们什么时候？你看我这个是大概六月中旬的时候，刚才你看到是五月三十号，六月中旬的时候，大概六月十号左右，这个是跟这档股票有很大的联动。当时候他已经做头了，所以橙红到现在，因为这档股票，国际股市它都是领先橙红的。他在这做头的时候，橙红在六月中旬之后就开始暴跌了哦。橙红在六月中旬，你看这个是五月三十号的点。这个是五月三十号的点，难道这已经是六月中旬了？你看六月中旬的时候，你看国际股市那个股票做头的时候，就开始暴跌，到这一段时间才慢慢有一点要转折上来，因为我们比它慢哦。橙红一定是跟在它屁股后面的，所以昨天的橙红跌停，今天再跌停，是不是它买点到了呢？哦，就是这一档股票，我刚才就是这档股票，我们讲的就是这一档股票。你看这档股票哦，看这档股票，你看哦，它最近这一段时间已经不断，你看它从这个地方啊，哦，从七月拉高之后，它就一路在走跌，然后开始震荡。那这个技术面是有机会做突破的。这个高点不过是42.7而已，它昨天已经来到41.2了，是不是很接近的，啊嗯？那这个底部慢慢在做，因为我们一定台湾是慢半拍的嘛，哦，那也必须要筹码最后洗干净之后，再有机会再上来。所以我在等啊，我现在在等这个能不能突破这里，哦，这个点，因为41.2跟42.79已经很近了嘛，哦，这个点能不能突破这个点？然后呢，橙红如果再度出现这个转折的指标来照到这里一下啊，这个转折指标，我就会大胆进场了。那这个前后，因为我一直强调说，我们的股市跟国际股市是联动的，外资是慢半拍，外资看到国际股市跌完之后。这个报告也不是最近写的，前一段时间就写好了，就跟你讲说把橙红的目标价往下调，然后市场上又发布，是最近的市场上啊，哦，利空消息很多，有些个股啊，哦，真的是你看看那个还有发布假消息的被金管会警告的，那股价现在天天跳空跌停了，所以啊，那做老师做高单哈，哦，真的是要自我警惕的哦。我们跟大家讲的到都有原因前因后果的，也不可能说一年到头就讲那一档股票，那也不是不对，因为股票明明就是有轮动轮涨的嘛。橙红跌到从这个地方开始跌的，我们要告诉你这个股票有风险。那跌到这里的时候呢，因为当时我就跟大家，我们刚才从刚才跟大家讲说，国际股市的这个股票在六月份五月份就开始大跌了，那现在这个股票已经慢慢跌，这样那时候跌的时候，我们告诉你这个地方是要做空的。那到这里啊不能做多，因为国际股市的这个股票都还在跌。国际股市当时这个股票都还在跌，它还继续再跌的时候，这个不能做多，你应该把空单回补，来到这里再空一次，这个指标都会告诉你再空一次，它不叫你做多。你看来到这里有没有？来到这个点，再叫你再空一次，有没有看到？再空一次，你看这个都叫我来。那我现在等了橙红的这个点，那这个股票已经有点要上来了。那么外资的报告啊是坐在这个地方的，认为它可能头部会在下杀，没有想到它真的要上来了。所以这个股票，我刚才说这个现在是41.2，这个高点42.7，它前面有一个六月份的高点是45.5，它这个地方打底的过程当中，橙红不断的被外资调降平等，因为它看不出来这是要打底。可是这个股票就第一个阶段突破这里的话，橙红下一次出现这种讯号的时候，有没有多头的这个讯号，我们就要进场去做多了。我在等着这个机会，就是说从国外的外在的环境，外在环境，因为这些股票已经慢慢在底部慢慢有点样子了，所以橙红有时候会变成最后关头。有些投资人经常该万谈会恨自己说，往往都杀在最低点，因为如果是这个真的是上来的话呢，那你可能这一两天是杀在最低点哦，
非常好可怜。所以经过这样情况说，我们这一次的一个这个这一次的演讲会的主轴，我要跟大家我们要先谈陈鸿的观念哦。我也希望同志们，你有这档股票，你要怎么做，你心里要有数，因为。我说过，你最好是当时候能够卖在这里，你也许不愿意空，你至少要卖在这里，这是600块附近呢，到今天都已经来到只剩300多块而已，哦，这个都要小心了哦。那么一下子就掉了50%不见了，对你一定是很大的损伤。那你好不容易你现在跌到这里的连续两天的跌停，我相信有这档股票，大家都慌掉了，它不断的在破底，而且用跌停来表示啊。哦，跌停是会造成投资朋友的恐慌的。那我们怎么样再帮大家说，万一有这个机会的话呢？那你要怎么做？那有买有卖，我们怎么样在最短的时间有买有卖？说明他就在这边筑底之后，然后有买有卖，就慢慢上来了。那我们要带着你怎么做？我说股票是活的，我始终要跟大家讲，股票是活的，投资朋友是你把它做死的。这里应该要卖，该空要空的，结果你不卖不空，不空有什么关系？不卖。哦，这里不能做多，是因为外在的这个环境还是这个相关的概念股在国际股市还在跌，所以这里只能把空单回补反走再空一次，这是一个操作上的观念。哦，所以你会觉得说，老师你怎么这么无聊，在上半场是讲陈鸿，不是，因为这是一个操作的观念，整体的观念。那现在他如果没有机会的话，我就不愿意再提他了。哦，因为我不愿意在伤口上撒盐，但是现在这个机会来了，这个机会是来的。哦，我们是用这档股票做陈鸿，从来没失误过，做多做空从来没失误过啊！这个你不看那个打底，最近还蛮强的，有没有啊？第一个高点，另外一个高点就在七这个六月份这个地方有一个高点在前面了，有一个高点是45块以上，它慢慢的做，慢慢的做，它底部快出来了哦。所以第一个阶段我们先谈这个，那这一次的这个明天的这个桃园啊跟高雄哦，我希望投资朋友你来，说不定陈鸿你会买到一个真的很低的点。它的转折点是什么时候？我们一并来跟大家讲。那么你也希望投资朋友你带着你的股票来哦，我们用软体来帮你做解答这些问题。当然，我也把标股带去给投资朋友。好，这个陈鸿今天在这个盘中还是被打到了跌停板，但是就整个指标来看，也许会有机会能够开始由负转正了，有机会能够多加关注的。还有哪些个股能够持续来追踪呢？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维大利，意大利，维大利，维大利，水啦 ，Is it good to drink？ 你点看嘛，你吧，哦。维大利的金黄色不是色素，是维他命 B2 的原色哦。哎，干杯！今天我开车喝果汁，喝一点不会怎样的啦。酒驾零容忍，现在酒驾致死可处10年有期徒刑哦。陈啰嗦，才不会那么倒霉。危险啊！好险是做梦。交通部及桃园县政府关心您。全新观点不超报，每日关键报告领先各大媒体，趋势我说了算，让您财经早知道。国际财经零距离 ，Mathno News， 让您独立思考。产业分析最犀利，带您抢先获利。锁定88，让您轻松钱滚钱，就在三立财经台。床的世界国际品牌周，周周精选超优惠。美国原装进口席梦思35900，美国美格兰特新婚指定床25900，意大利原装法罗提寝具19900，还有精选商品，让您周周省到底。请来床的世界。颜色当然不漂亮啊，我就把它加。这个是食用色素。食用色素，不用怕。嗯。颜色就像蛋黄的颜色吗？那我们可以试试看吗？我觉得好帅耶！很多心脏病的症状呢，跟肺炎相像，很多人都非常容易会来喘。他会呼吸不顺哈，甚至有些人会有点微微的烧。其实呢，他肯定心脏衰竭。如果你有时候胸口觉得闷、好胀的时候，你可以多按压这个穴位。所以有时候不只是呼吸道的问题，有时候就是心情不好、不足，可以按压这个穴位。请锁定《养生我知道》，周周来报道。Laser EO 触动特仕版，配备9寸触控影音导航系统。74万9起，强眼现身。哎，干杯！今天我开车喝果汁，喝一点不会怎样的啦。酒驾零容忍，
现在酒驾致死，可处10年有期徒刑哦。真啰嗦，才不会那么倒霉！危险啊！而且是做梦。交通部及桃园县政府关心您。欢迎再度回到台股新攻略，带你掌握全世界。好，除了包括了 TBK 目前是有机会能够持续来多加关注之外呢，这个散户会非常好奇说还有哪些个股目前是也许指标已经开始转正了。好，我想哦，这个我们这个礼拜要讲 TBK 哦，大家来听听看哦，说不定是因为我知道哦，很多人套住这个哦。嗯，我过去这两个月到三个月每一回出去演讲的时候，投资朋友问最多的就是两档股票，一档叫宏达电，一档叫陈鸿，哦，这两档股票现在有点烂兄烂弟了哦。那么投资朋友因为这些股票曾经都是股价很高哦，甚至是千元股价股王的哦，后来跌到这个地方，每一次大跌，投资朋友都认为是一个买点，是一个机会，可是好像都没有跌完过。你看这一两天呢，啊，轮到陈鸿啊，陈鸿是什么样子？这样的一个重要的股票啊 ，EPS 上半年呢，啊，是台湾的 EPS 之王哦，获利王。居然连续两天跌停板，哦，这个很伤投资朋友的心。但是股票市场上，我说过，你只要一个方法，600块的一个操盘工具，早就告诉你要卖了嘛，哦，那么你会卖的原因，在600块那个时间点的时候，你看到国际股市已经开始在大跌这一块了，所以你有这样的双重消息，你会卖得很刚好。按这个过程当中，国际股市都还在大跌这一块，你也不会想要去买它。就像它的日 K D 指标交叉往上，好的黄金交叉，你也不可能去买它。原因就在这里哦，所以你已经躲过了。现在我刚才说过，这一次的话，它的机会是不是来了？这是美国的触控，它跟陈拱是很大的联动的哦，非常大的联动，它有点底部的样子哦。当然这个点是很重要的啦，所以我才跟大家讲，陈拱的机会是不是来了？哦，大家要留意是不是来了哦，是不是来了哦？因为这个牵动到投资朋友你的股票的那种财产在那边的哦。我希望有这个股票，或者你打算做这个股票，这也是千载难得的机会哦。好，那么大陆的电动车哦，大陆的电动车哦，大陆电动车哦，这个是比亚迪哦。中国大陆最近在光伏政策啊，哦，光伏补贴啊，光伏就是他们的太阳能节能这一块了哦。那么这股票最近很强哦，最近很强哦。那么电动车这个股票概念股的话呢？哦，我想啊，这个我们在会场上来跟大家讲相关的一个股票哦。我们再来看看哦，太阳能啊，哦，今天太阳能茂迪又创新高了，你看看哦。我们在这个地方跟大家讲，太阳能是中多，我就说中多的太阳能，我在这一个点跟大家讲，太阳能是中多，是不是创新高？越过这几个点就是中多了嘛，这里也许是短多，越过就是中多了。那么茂迪创新高了哦，创新高了哦，注意哦，哦这些股票哦，那么太阳能的机会来了哦，太阳能机会，生技股因为卡到王院长的一个因素啊，事实上它也是中多，涨了一大段拉回，你会说拉回这个早买点的，对这一句话就是这样子做的嘛哦，好，再来看看哦，商电街我们之前做过一段嘛，商电街我们之前做过，我们过去这几个月啊，做了一些股票，我们前几天都跟大家提到过了哦。事实上都已经提到过这些股票了，我们很快速的再跟大家提到一下哦，哦，像这个之前这几个月哦做过这个十威啊，五月份的十威哦，这是五月份的十威嘛，五月二十几号的十威，那时候做是 1.6倍，做过 Apple 茂联，这就是 Apple 茂联，到就是这一段，这段你跟着卖就好啦，你看这里买这里卖，这个投资朋友这个执着在技术面，我常常讲的技术面只是参考的工具而已。这个过程当中，你任何一天买都是对的哦，哦，这没有什么技术面，你只要有一天醒来，这过程当中每天有没有？你只要有一天醒来，你买它，那，啊，你就赚钱了。但这个地方技术指标转弱要卖，那这个地方我们也看到，这个 Tesla 在高档也是一直在整理，也没有再创新高了，所以可以体会它，因为盘久也必跌了嘛，哦，这是我们六月份的一个佳作，你看这个文字，六月份的 Apple 茂联。这个就是这个点，就是50块的这个点哦。好，那么来到这个7月29号，哦，就是商店街哦，商店街就是这个，有没有？商店街就是这一段，就这一段。当时我跟大家讲的时候，大家也不知道这个股票为什么会动哦。我那时候说中国股市在流行这个，我们当时列的股票叫上海钢联了哦，它一路大涨，结果它真的一下子哦，这个是从100块一突然间拉到200多块，也是一倍左右啊，9次涨停了，啊。那么最近我要提到，是不是再来一次？会不会再来一次呢？这个就很有玄机的哦。好，这是我们这一次演讲会的几个重点哦，几个重点要跟大家提到。还有呢，我是这一段时间以来，虽然我跟大家讲的股票哦，像这个我们做了一段，这个是智冠哦。
做了一段啊，在这边震荡，你说真的有跌吗？也不会啦。哦，这个我也说过，这里要卖一趟嘛，哦，你这里要卖一趟，那么现在在这边打转，有没有这个机会？它跟商店街一样哦。那么下个礼拜又有，接下来又有所谓的游戏的三大涨哦，东京哦，这个电玩涨哦，中国大陆的还有台湾的数位汇流哦，这个在密集的就在又是游戏，又是游戏的概念啊。那么又是这个所谓的电子商务的概念，基本面也很好。那中国大陆的手机游戏这一块啊，是用爆冲的啦，哦，手机游戏这一块是爆冲的，所以这个股票现在这边整理，是不是酝酿要再一波涨上来？那么很多投资朋友可能都有这个股票啊，那我们怎么样跟大家解这个股票？我这边不是写两个的机会，有没有这个机会？哦，有没有这个机会？还是整理完就下来了？哦，它一定有它的观念在里面哦。那么我说过，明天就是中国大陆的云端计算的大会。那么我顺便就是要在这个我们这个演讲会里面要跟大家提到哦，我们之前做的这个 Tesla 也好，或者生技股的大波段，还记得我们做的智勤吗？哦，连续拉了五次涨停。那么下一波的新主流会在哪里？哦，我们要把整个环境来跟大家讲，我要告诉大家市场的架构是什么哦，是什么哦。大陆股市可能要进入真正的黄金十年，那么这个黄金十年呢、啊？所以我们为什么最近争议这么多呢？政治问题争议那么多，就是服贸协议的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在这里面嘛。哦，那么马总统，我们说实在，他大概也急了啦，哦，也急了啦哈、哦，因为这个经济的这个环境变化是很快的。如果这个法案老是拖拖拉拉的，后来就算通过了，可是有些时效也过了。哦，这个我们经常在讨论这个，就是说这个经济的市场上变化很快的。我们用一个个股来表示就知道了。宏达电呢、啊，短短的两年不到的时间，从1300块可以掉到130几块啊！你看啊、哦，所以一样哦，我们在会场会跟大家交代很清楚。我顺便会带好的股票一档去给投资朋友。明天早上的桃园，下午的高雄，你赶快最后请预约登记座位。好，这个明天有这个演讲了，请大家多加了留令了。下更多的节目，请锁定下礼拜一节目。我是魏婷，我是邱允泰，我们再会，拜拜。